眼前被打的这个韩国选手，几天前使用违规打法掰断了中国选手的手臂。那被掰断的选手正是中华虎杨建平的师兄严希波。那台下的杨建平看到了这一幕，直接冲上去和对手理论。谁知道对方不仅非常理直气壮，还嚣张地说中国选手没有一个能打的，还要把杨建平的双臂也打断，拿回家垫泡菜坛子。对于这种不知道天高地厚的韩国棒子，咱们的杨建平是直接下了挑战书，要亲自把他打到生活不能自理。好的，那现在话不多说，比赛已经正式开始。那红色短裤红方选手就是咱们的杨建平，另一边白色短裤就是金立树啊。可以看到咱们杨建平在刚一开始就打得非常猛啊，毕竟是为了报仇来的。这个金立树非常嚣张的把这个严希波的手臂掰断，并且还非常嚣张的叫嚣。所以说今天的杨建平是为了他的师兄，也是为了整个拳坛的荣誉而战。好的，现在是把金立硕直接压在身下，现在金立硕只能是被动的抱住了杨建平，想要减少一些击打，但是效果并不明显。现在依旧是杨建平占据了一个非常优势的身位。可以听到这个台下观众呼声非常大呀，一直在为杨建平加油。那观众们对于这金立硕的这种不耻的行为，这种下流的行为也是非常痛恨啊，恨不得自己就变成杨建平去痛打这个金立硕。那现在双方依旧是僵持在这个地面，可以看到这个金立硕的打法非常的无赖啊，他打不过就一直抱着杨建平，像一个贴树皮一样。可以看到的，而且他还用这个手掰着自己的小腿，想要去锁住杨建平。那现在这个裁判也是一直在旁边观察着杨建平的情况。那对于金立硕的这种下流的选手啊，不得不防。好的，现在杨建平是摆脱掉这个控制，取得了一个非常优势的身位。那现在是把金立硕举了起来，连续的重摔，再紧接着一个重拳的这个时候，金立硕已经完全躺在地上不想起来了，像一个赖皮一样躺在地上。这个韩国选手的打法真的是非常的可笑啊。好的，现在他是终于舍得从地面上起来了。那现在进入到站立的对拼状态，杨建平自然是不虚这个金立硕啊。杨建平也是在找机会，想要给这个金立硕几下重拳。台下的观众现在依旧是在为杨建平加油。对于这种猥琐打法的韩国选手，大家也是非常的痛恨啊。那现在时间还剩下2分20秒，我看一下杨建平会采取什么样的打法。哦呦，直接是把金立硕打倒，但是他反应还是比较快的。那现在杨建平也是以退为进，想要去引诱这个金立硕出拳，之后露出破绽。那我认为是杨建平可以继续利用他的力量，可能需要稍微调整一下。这个很漂亮的拳法，一个下勾拳加后者的重拳，好太大，差一点。好的一个背摔，这一下的出击，咱们杨建平非常的果断迅速啊，这个金立硕是完全没有反应过来。踹了这个肋骨，杨建平技术是非常全面的，但是动作并不好。对，在开个受了训练的。对于这种猥琐打法的韩国选手，就是要采取这种出其不意的打法，才能去让这个韩国选手害怕。之外，他也到这个泰国很著名的一个 MMA 的一个拳馆泰国这边受训，Valentina也在那边受训。但从这个准备来说，金立硕对杨建平会非常熟悉。是。杨建平赛前跑过来问我说，金立硕在之前在台湾的打法。那现在第一回合的比赛还剩下最后的1分钟时间。那让我们看一下杨建平这时候主动出击，把金立硕直接是扑倒。双方现在进入到一个地面战，这个金立硕依旧是像一个地面上的赖皮一样躺在地上抱着头，两个脚乱蹬。
金立硕的这个打法也是非常丢韩国拳坛的脸，这个非常猥琐而且非常可笑的打法。那回到韩国之后，估计也会被所有人耻笑啊。那我建议这个金立硕啊，回到韩国之后去练习这个蛤蟆功啊，这个功法比较适合他，或者是去蹬这个自行车发电啊，这个腿蹬起来非常的快。目前还没找到一个施攻的机会。好的，现在第一回合的比赛已经结束。这一回合杨建平是占据了一个极大的优势啊，把这个金立硕打的是非常的丢人，非常的丢人现眼啊。那现在让我们期待一下第二回合杨建平会有怎样精彩的表现。好的，现在双方稍事休息过后，来到了第二回合的比赛。那这个金立硕呀，刚刚休息也休息够了，那可能这一次他这个躺在地上脚蹬的速度会更快一些。可以看到杨建平在这一回合非常的灵活，去躲这个金立硕的攻击，和这个攻击金立硕的时候都非常的灵活呀。这个回合杨建平主要是利用腿法进行一个远距离的进攻。哎呦，这个场地是有些滑，杨建平刚刚是没站住。哎呦，这一拳打得非常结实啊，直接打在这个金立硕的脸上。这个杨建平走位非常灵活，一个低头躲掉了这个金立硕的出拳。现在杨建平依旧是用这个腿法去攻击。抓到这个金立硕的破绽，直接把他撂倒在地。那这个时候直接是压在他的身上，不让他再用出那个祖传的蛤蟆功啊。那现在能不能挣脱掉这个右手的控制之后去砸击这个金立硕的头？这一拳砸得非常狠。这个金立硕是拳法不行，但是这个抱人的技术还是非常高超啊。这时候把他抱起来，再次一个抱摔。双方现在是再次进到了一个地面战。那这个金立硕还是用他原来的招式啊，想要去用两条腿夹住杨建平。既然这个金立硕夹人夹得这么狠，那我觉得他其实不应该来打这个比赛啊，他应该去当那个抓娃娃机里面的钩子，一抓一个准儿。这一拳打到这个金立硕的脸上，这一拳可能已经把金立硕打懵了，但他还在苦苦坚持。那双方现在继续回到场地中间进行一个站立的拼拳。那现在这个金立硕还是想要去主动的进攻，那看来这个金立硕呀还是没有对自己的一个真正实力有一个了解啊。那现在时间还剩下最后的1分钟，来看一下杨建平会不会利用这1分钟的时间去暴打金立硕。
那个力做对，主要还是摔倒以后对，摔倒的时候就直接打就不要对。到角落的时候要。那现在杨建平还是处在一个游走的一个状态，那也是不想在这最后的20几秒的时间里和金离硕有太多的纠缠。那毕竟这个体力消耗非常的大，如果现在能够补充的话，那在第3回合就能直接 KO 掉这个金离硕。还剩最后的10秒钟，看一下杨建平继续游走。好的，那现在是第2回合的比赛已经结束啊。杨建平在这一回合还依旧是占据了优势，那让我们期待一下，在最终局的时候，杨建平会有怎样精彩的表现。那好的，现在我们来到了第3回合，也就是本场比赛的最终一个回合啊。来看一下，在最终一个回合，咱们的杨建平会不会爆发出前所未有的威力？那毕竟不把这个金离硕打成残废是不能解心中的气愤啊。可以看到，现在杨建平打得非常狠，连续的勾拳。哎呦，再次抓到一个破绽，把金离硕压倒在地。这个金离硕现在的反应依旧很快啊，前2个回合还没有被打傻。哎呦，不过这次再次的爆摔，看一下能不能直接压制住金离硕。哎，好，哎呀，这个侧位。现在金离硕还是用出了老招式啊，抱头开始2个腿乱蹬。这时候杨建平也是放了他一马啊，2个人站起来继续并拳。好的，再次把金离硕抱摔在地，这个时候不会再给他机会。这个时候金离硕还在拿拳头去砸杨建平的头，现在这么做只会是再次激怒杨建平的怒火啊。刚刚也是金离硕把杨建平蹬开，那现在虽然是蹬开啊，现在杨建平还是想要进到一个地面战。现在时间还剩下最后的3分钟。这个金离硕的核心平衡能力啊是极差，只要是杨建平想要摔，那他必定会倒在地上。现在金离硕还敢去主动的进攻，他真的非常勇啊！目前为止，双方这个体力消耗都是非常大呀，因为这场比赛是5分钟一个回合，连续3个回合，连续15分钟的时间，对于这个双方选手体力和这个心理上的这个消耗都非常的巨大。又再次摔倒，但是这个金离硕撑了一下。好的，这个金离硕刚刚是想再次用刚刚的老办法，不过杨建平没有理他。双方现在回到站立的对拼，时间还剩下最后的1分30秒。打拳也是可以的，现在拳也比较好。1分钟，把手拿起来，防止他击中头部，手要拿起来，防止击中头部。
拳还没走。可以看到这个场地非常滑，刚才杨建平也是再次滑倒了一下。好的，现在已经数不清是第几次把金立硕摔倒在地上了。这个金立硕虽然是打得非常烂啊，但是这个抗击打还是不错的，也非常的抗摔。哎呀，被打到后拿，不要靠边，哎，怎么会打到角落呢？最后20秒。那现在最后20秒的时间，这个金立硕是再次被摔倒。这个时候，杨建平的这个体力已经快要用完了，只能被这个金立硕连续的击打。好的，现在第3回合的比赛也已经结束了。那这一回合双方这个体力消耗非常大，所以说在第3回合是对一个心理有极大的考验。那现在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裁判最终的判决结果。一致判定胡光胜。好的，现在让我们恭喜杨建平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。中国巨人张志磊竟被一拳击倒，险些 KO。好的，观众朋友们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场非常惊险的中美对局。那张志磊本人也在赛后称啊，这是他有史以来打的最惊险的一场比赛。那对手的实力也是非常的强劲。那现在大家看到的选手就是美国的胡安古德。那可以看到这个人长得非常的壮啊，而且这个头也是黑的发亮。那在此之前他是有一个7连胜的战绩，那这次来到中国是为了拿下一个8连胜的战绩啊，而且在赛前为了激怒张志磊，让他露出破绽，赛前也是骂张志磊长得像一个狗熊，是一个头脑简单、四肢发达的傻大个。好的，现在我们话不多说，比赛已经正式开始。黑色拳套、红色短裤的就是咱们的张志磊。另一边红色拳套就是胡安古德，可以看到咱们张志磊啊，要比这个胡安古德高上不少。刚才我们介绍的时候看到这个胡安古德非常的壮啊，但是站在这个赛场上和咱们张志磊一比，完全就是天差地别啊。这个胡安古德是比张志磊矮了将近1头，不过这2个人的体重是一样的啊。这个胡安古德长得非常的敦实，小胖子。这场比赛也和其他的比赛不太一样啊，这是一场4回合的对局。那相较于3回合，这个4回合肯定是对两方这个选手啊消耗更大，就看谁最后能坚持。而且这种大体重的这个重拳打起来也非常的吃力。所以说双方呢，在这个第1回合也是没有着急去互相去打呀，而是在互相的试探，想要节省一下这个体力。顺便了解一下对手是什么样的打法，什么样的套路。虽然说这个张志磊和这个胡安古德都是大体重啊，但是双方还是比较灵活。相较于其他的这种重体型的选手，这2个人算是这个拳坛里非常灵活的2个选手了。所以说这2个人的可看性也比较高。现在第1回合的时间还剩下1分30秒，这个双方打的不是很激烈啊，都一直在试探，而且可以看到这个胡安古德非常喜欢去搂抱对手。那现在裁判是把这个2个人拉开，并且是警告了一下这个胡安古德，不要再有过多的这个搂抱啊。这个时候咱们张志磊开始发力，连续的重拳击打在这个胡安古德的头上。不过这个胡安古德的头非常滑呀，因为这个没有头发，而且再加上出汗，发亮啊，发光，非常滑。对于这种大体型的选手啊，每一拳其实都是非常致命的，所以说双方在打的时候要非常非常的小心，
因为只要露出破绽，被对手挨了一拳，那这一拳就足以致命了。好的，现在第一回合的比赛已经结束。那总的来说，在这一回合，咱们张志磊还是比较占优势啊。毕竟这个拳打在这个胡安古德的身上次数比较多，这个得分也比较多。反观这个胡安古德呀，比较喜欢去搂抱对手，没有拿到什么分数。那在稍作休息之后，现在第二回合的比赛已经开始。那在第一回合，咱们的张志磊啊是打的这个胡安古德很多次重拳。看一下，在这一回合，咱们张志磊能不能乘胜追击？可以看到，现在在这一回合，咱们张志磊的进攻态势依旧猛烈啊，一直在追着这个胡安古德在打。胡安古德现在也是被逼在了墙角，连续的挨了几个重拳。这个胡安古德也是，上来不打你，先往你怀里钻，不知道是什么奇怪的癖好。那就他这个奇怪的打法呀，我非常好奇，之前的这个7连胜是怎么得到的？可能是用拥抱来感化了对手，对手是让他赢了。那现在依旧是把这个胡安古德怼在墙角。可以看到这个胡安古德一直拿左拳去试探啊，就像这个狗熊挠墙一样。那他开局的时候还说这个张志磊长得人高马大像狗熊，这样看上去还是这个胡安古德更像一些啊，他像这个丛林里的黑熊啊，拿左拳挠墙挠树。这两拳非常实诚啊，非常重。这个胡安古德甚至连格挡都不做。那胡安古德的进攻确实很少啊，他只要打出一拳，那下一秒就往这个对手的怀里钻，想要去感化对手。可是咱们张志磊啊，面对这种赛前疯狂挑衅的选手，肯定是寸步不让啊。连续的重拳再次击打。那现在第二回合的时间还剩下40秒，咱们张志磊在这一回合依旧占优势啊。只可惜这个胡安古德一直在搂抱，那如果他不抱的话，张志磊持续的攻击没准会在第二回合或者第3回合就能把这个胡安古德 KO 掉。真的不得不说，这个胡安古德的进攻啊，真的就像在开玩笑一样，看着一身的肌肉块非常的壮实，但是完全没有用，一身的力气无处施展，可能是被动挨揍。好的，现在第二回合的比赛已经结束了，这回合依旧是张志磊碾压着这个胡安古德在打，甚至要比第一回合碾压的更狠。那现在让我们期待一下，在第3回合，咱们的张志磊能不能乘胜追击？好的，现在我们是来到了第3回合。前2个回合，双方的这个体力不知道消耗的如何呀？所以说看一下这一回合，咱们张志磊会采取什么样的战术？那这个胡安古德依旧是采取这个狗熊挠墙的这个战术啊，挠完墙就开始往对手的怀里钻。咱们的张志磊是一个左撇子啊，那他出拳重拳都是用左手去出啊，这个在拳坛上不多见。那现在第3回合的时间还剩下了2分钟，这个胡安古德依旧主动出击的这个次数啊非常的少。
那现在又抱在了一起。那我现在非常怀疑啊，这个欢古德是看到了咱们张志磊的个头之后，完全不敢打了。所以说，再加上这个4回合的时间，所以说他不想挨太多的揍，只能一直的抱着张志磊。这个欢古德的这个打法呀，不像是在打拳，而是像在和这个小朋友过家家。没有攻击，只有防守，并且还总是去搂抱对手。那现在第3回合的时间还剩下了最后的35秒。那这一回合，张志磊也没有去过多的输出啊，因为这个欢古德一直在抱着他，所以说也是打算保留一下这个体力，再等最后一个回合，这个第4回合来猛烈的输出。好的，现在第3回合的比赛也已经结束啊。那这一回合可以说是打得平平无奇，因为这个欢古德一直在抱着张志磊不撒手啊。那现在让我们期待一下第4回合，也就是最终局啊，双方会有怎样精彩的表现。打到这个时候，双方其实体力消耗也已经非常大呀。虽然说这个欢古德不是太多的攻击，但是咱们的张志磊这个，哦呦，什么情况？张志磊是被击倒了。这个欢古德突如其来的一拳，把咱们张志磊是打到被裁判读秒。这时候张志磊的内心呢，已经被这个欢古德彻底的激怒啊！平时你不打我，但是你最后一拳把我击倒了，这个非常的过分啊！现在张志磊也是爆发了内心的小宇宙。这一回合欢古德的这个进攻态势啊，空前的猛烈。前3个回合不想打，就想在最后一个回合赢，啊，真是想多了啊！这个时候两方的这个体力消耗也非常的大呀。虽然说在前3个回合欢古德没有太多的进攻，但是张志磊的这根弦一直是绷着的。但是反观欢古德，他的这个体力消耗是远没有张志磊大。所以说，在这一回合，张志磊要打的比这个欢古德难很多。那现在时间还剩下1分20秒，欢古德依旧是上来就抱对手。裁判现在是写着满脸不耐烦说：“你这个欢古德怎么总是抱对手啊？”已经数不清这4个回合里裁判是第几次把这个欢古德拉开。那现在时间还剩下最后的1分钟了。那这个张志磊的这个头发已经被汗水浸透了，所以说这个体力消耗非常非常的大。连续的重拳。可以看到这时候张志磊已经累得不行了呀，但是尽管在这最后一个回合张志磊不打了，就站在那里，但是前3个回合的分数已经足够让张志磊赢得下这场比赛。那现在时间还剩下最后的6秒钟。好的，现在这4个回合的比赛都已经结束啊。这个欢古德也是靠着他的这个搂抱技术，没有被张志磊 KO。
那让我们期待一下最终的一个裁判的分数的判决。那最后咱们的张志磊也是用这个极大的分差碾压赢得这个胡安国德。好的，那最后让我们恭喜张志磊获得本场比赛的胜利。